性。看自己如何来开发自己。所以有些事情做不成，是让自己重新选择出路。不要气馁失败成功之母，从失败中汲取经验，会让自己成长更好。每个过程都需要沉淀，细细打磨自己，一边工作一边学习。在不知不觉中成长，就像植物一样，循序渐进，水滴石穿，取其精华，聚其糟粕。